这次我又准备了1斤糯米，已经提前1个晚上泡了泡，像这样泡到用手轻轻一捻就开的状态就可以了。然后控干水分，放到滤布里，开大火把糯米蒸熟，再用筷子戳一戳，这样好上气，熟得更快。蒸大概30分钟。接下来再准备1串葡萄，加入面粉，再加入适量的清水。面粉可以吸附杂质，这样会把葡萄洗得干净一些。用面粉洗过之后，再用流动的清水冲洗干净。买葡萄时最好选择颜色比较深的葡萄，然后用小刀在葡萄蒂处10字交叉画一下，这样好去葡萄皮。去掉的葡萄皮直接放入煮锅里面。喜欢喝细米酒的就多加水，开大火烧开，把葡萄皮里面的颜色煮出来就行了。然后用滤网把它过滤出来，过滤好之后自然放凉。接下来尝一下糯米，蒸熟就行，不要蒸得太软烂，然后把它取出来，放到一个干净无油的大盆里，然后用筷子戳开，自然冷却到25度左右，盖上盖子防止蚊虫叮咬。葡萄水放凉之后，加入1克的酒曲，1斤糯米1克就差不多了，搅拌均匀，然后倒入放置常温的糯米里。接下来要把糯米搅散，不要粘连在一起，不够的话可以加入凉白开。最后再用一个干净的勺子把它压瓷实，然后再用一双干净的筷子中间戳一个洞，全程记住一点，都不要碰到食用油和生水。然后多盖上2层保鲜膜，放在温暖的地方发酵，差不多1天1夜就行了。温度越高发酵越快。这时候气温还不是很冷，差不多用了24个多小时，已经出酒了。看一看，颜色还带一点葡萄皮的淡紫色。喝的时候可以用漏勺把它过滤一下，这样更纯净。放入冰箱冷藏一下，喝的时候更美味。剩下的可以做酒酿蛋花汤、酒酿小汤圆、酒酿汤圆都可以。发酵好之后就转移到干净的瓶子里，放入冰箱，这样可以抑制发酵，保存3-4天都不会坏。酒酿的营养特别多，加入葡萄皮之后，这样做出来还有着淡淡的葡萄酒味，且里面的花青素也跑了进来，营养就加倍了。多吃点酒酿，舒筋活血，美容养颜。喜欢的话就试试吧，谢谢你的观看。